原标题：假如台湾失守蒋介石，将逃往哪里？第一选择并不是美国。如果说1949年4月之前，蒋介石还希望凭借长江天险以及不属于中国南方的200余万国民党残部抵抗解放军的进攻，形成分江而治的局面，那么随着毛泽东、朱德发布向全国进军的命令，百万解放军大军于4月21日成功横渡长江，占领国民政府首都南京。这时候连蒋介石自己都不相信还能继续在大陆维持统治。10月1日，毛泽东在北京庄严宣布中华人民共和国中央人民政府成立。随后蒋介石和他的国民政府就不断逃亡，开始是从南京逃到广州，随后从广州逃到重庆，再从重庆逃到成都。然而随着解放军大军压境，蒋介石不得不于12月10日下午2时带着蒋经国乘坐专机美林号从成都凤凰山机场起飞，仓皇逃往台湾。这一走，蒋介石终生不曾回到大陆。可是到了台湾后，蒋介石就可以过他的安稳日子吗？并非如此。当蒋介石逃到台湾后，当年12月31日，中共中央就发表告前线将士和全国同胞书，文章中将解放台湾作为人民解放军1950年的任务之一。自那以后，解放台湾一直是中共中央对台湾的工作方针，直到1978年11届三中全会召开。1954年，老一辈音乐家刘冰作词，刘福安作曲了著名的歌曲《一定要解放台湾》，歌词怒火燃烧，吼声震天，坚决要消灭蒋介石卖国集团。60000万人民的意志，谁好不能阻挡？中国人民一定要解放台湾，中国人民一定要解放台湾。怒火燃烧，吼声震天，中国的领土绝不让美帝霸占，全世界正义的人民都站在我们这一边。中国人民一定要解放台湾，中国人民一定要解放台湾。不仅如此，从1949年下半年开始，解放军就陆续攻取了福州、漳州、厦门等沿海重要城市，为解放台湾做准备。虽然在1949年10月，解放军在攻打金门时失利，损失惨重，但解放军充分吸取经验，继续攻取东南沿海岛屿，并于1950年4月16号发起海南战役，开始大规模渡海进攻。在岛上琼崖纵队的有力配合下，经过15天的激战，解放了海南岛。面对解放军的步步紧逼，蒋介石在台湾的日子相当不好过。他必须考虑一个迫在眉睫的问题：如果解放军真的攻占了台湾，他又将逃到何地？对于这一点，宋美龄也进行过考虑。宋美龄在美国生活多年，能够讲一口流利的英语，她在美国政界有很广的人脉，所以她认为蒋介石最好到美国去。只不过那时候蒋介石在美国政界已经留下独裁者的印象，他去了美国日子不一定好过，还不如去欧洲小国瑞士。但是蒋介石自己的想法不同。蒋介石最初是打算去菲律宾，他曾经去菲律宾，与菲律宾、韩国等构建远东地区的反共大同盟，与时任菲律宾总统基里诺保持着良好的关系。有记者问菲律宾总统基里诺是否允许中国在菲律宾建立流亡政府，基里诺回答：如果蒋氏提出这一计划，我们是将不加拒绝。后来蒋介石改变了这一想法，他对孔令仪的丈夫陈继恩说：台湾即使保不住，他也不会到瑞士，要去就去日本。这大概是因为蒋介石早年曾经在日本留学学习军事，又结交了不少日本朋友有关系吧。后来
朝鲜战争爆发，大陆无暇解放台湾，蒋介石这才在台湾站稳脚跟，没有走上逃亡日本之路。返回搜狐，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